拿老公换来的两条五花肉，下锅煎至两面金黄，放入葱姜蒜、干辣椒和冰糖，含有14种天然香辛的卤料包一个，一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一勺黄豆酱，一勺盐，倒入一罐啤酒，一碗水，盖上盖子，中火炖30分钟。这样做出来的卤肉一上桌就被抢光，过节聚会、家庭聚餐都很有面子。